还是这样的高。这里有个大湖，对面有那个好多的车子 caravan， 这里还有一些睡莲，这边还有一个亭子，这里风景非常漂亮。对面又开出来一条船了，刚才开出来两个快艇。嗯，对，好好玩啊！有水你就可以买船。你要不要看他们两人在那儿拍的照片？嗯，等一会儿。对呀。太黑了，这里拍照。嗯，对，个屁。快艇。有水就可以玩船了。这里也有人钓鱼，每个地方都有人钓鱼。不要掉下去，宝宝。小黄花，睡莲呢？我觉得这种下去了吗？肯定是种下去的呀。那个小睡莲开的小小的花呢。来了一艘快艇。到了我们住的地方了，看看周围环境。风景不错啊。对，这个好。我跟你说，你看这个印。看看。嗯，太奢侈了。怎么样？这里还有个大电视呢。呀，这个房间，这电视不错吧？对，啊，这里还有个下卧，这是其中的一个房间，对吧？对，下卧。嗯，你看，外面就是湖。厨房。一个小厨房，